修边机，修边刀就是从这边换。这个可以做修边的，做雕刻的都可以用这种刀。刀具有很多种，修边刀只有一个前面在这里转的，这个叫直刀。上培林修边刀。 电刨刀做门片做什么都一定要用这个来做，比较轻松啊。电锯就是架在锯台裁板子用的，木工必备，没有这一台真的很累。Makita， 哎呀，我现在里面将近9台都是 Makita 的。过来，角度切断机，锯片是在这里，这个可以切换角度，做线板的裁切才能够切出这样子的角度。内角切起来就会成一个90度。装修找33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